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面张伟明，继续过来关心咱的这个疫情。然后今日新增加274例本土案例，一个是这个境外移入，有新增加25个人来死亡吼。比较这个前2天的这个数字有影吼，搁较提升一丝啊，但是无超过300例啦吼。啊，分析这个数字，咱看到讲新北市也是上严重的这个部分。咱看到讲新北市这个案例是162例啦吼。台北市遮吼嘛是共款这个病盘维持啦吼，差不多是63例。另外桃园遮是15例。咱关心的吼苗栗移工这个部分看起来今仔日是12例尔吼，看起来无遐尔紧张。但是咱嘛看到讲新竹也好吼，竹北也是讲这个新竹县、新竹市，另外还有这个苗栗县吼，拢组成着联名跟全面进行着吼，这个咱讲吼科技业的这个快筛啦吼。目前咱看到讲吼4000多人吼，这个部分吼，干那几个吼快筛阳性吼。另外咱嘛来继续来关心着讲这个死亡人数这个部分。指挥中心才就做一寡这个统计，咱看到讲5月11开始啦吼，这波疫情吼，本土疫情咧加紧，甲6月初7拢总这个案例是296例这个死亡，咱讲吼，这个到病院进前到死亡的占差不多11.8%。这个专家嘛分析了讲哦，这可能吼，这是咱讲的这个青光死吼，温型欠散素吼，这上界有可能吼。另外，咱嘛看到讲，即阵因为这个死亡人数，台湾这个部分已经超过300人。第二法院，咱看到讲，这个苏贞昌院长啦吼，另外还有陈时中部长闭巡的时阵向全民来道歉啦吼。另外，咱嘛看到讲，针对着这个疫苗欠缺这个部分，咱看到讲，Moderna 吼顶回。拨予咱的这个15万吨，即阵已经开始做啊。第一波，咱看到一半啦吼，7万5啊，这个7万5这个7万5吨啦吼。咱看到讲吼，差不多是今日开始来做吼。另外吼，这个7.5万吨吼，要保留吼这个第2吨吼，共款吼这个医术人员来当做着第2吨吼。另外，咱嘛关心着讲这个疫苗到底吼。安怎来做吼上公平啦吼？有人好又讲哇，因为这个湘北市也是这个重灾区，先互伊做。指挥中心话讲无问题，但是这个湘北市高风险、中高风险先注射，但是爱看讲恁湘北市也好啦吼，这个注射的这个速度到底有提升无啦吼？另外，咱嘛看到讲吼，指挥中心讲吼，台北市虽然有这个名单啦吼，但是佫有真侪人也未来注射，问题是出伫咧倒。另外，咱嘛看到讲吼，台北市发疫苗。破这个半10万啦吼，另外咱看到讲注业未完这个部分，台北市安怎来解释？同款嘛是台北市这个部分，咱看到讲昨日台北市有这个诊所竟然领到这个台北市吼，这个配1000吨的这个疫苗。即阵来看到讲吼，违规已经罚这个200万啦吼，这是这个好心肝诊所啦吼，违规注射被罚这个200万。咱讲吼，即阵嘛要停止掉吼，这个注意放射这个合约啦吼。咱嘛讲到吼，这个疫苗的这个欠缺到底这个国产这部分安怎来补起来吼？但是有人嘛讲，这个解盲这个部分拢总也未来吼正式有一寡这个声明吼。所以伫咧国产疫苗进前，咱是嘛爱挖靠着吼 AZ 也好，这个 Moderna 好啦。即阵嘛有改掉这个顺序，咱看到讲吼，新增加第2类吼有这个。警察的这部分，社福教育机构的这个部分提升到这个第5类，然后另外75岁以上吼，拢是这个第6类吼，真正该提升吼。嘛，因应着这波疫情，咱看到真加紧的这个时阵，咱做一寡这个调整吼。头家节目，咱做回来对话。先来邀请节目顶3位来宾，第1位来宾邀请台北市医师公会常务理事周宪忠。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安安，大家好。第2位，咱要邀请基层医疗协会副秘书长张开兴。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张医师。第3位，咱要邀请这个诊所协会专联会发言人魏建宏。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魏医师。感谢所有的这个医师啦吼，真正伫咧在疫情这个期间吼，守护咱台湾人这个健康啦，真正介辛苦。另外，咱先来看到讲吼，这回吼，因为这个病例数啦吼增加的这个部分，咱看到这个死亡人数嘛一直咧增加。但是咱看到这个死亡人数，咱看到讲逐工确诊的这个部分，其实这个死亡吼个案吼通报出来这个部分，可能拢会延前4天啦吼。这若是好好来去看讲指挥中心逐工公布这个死亡这个案例，其实咱讲今日是6月初9，可能吼这个。案例是6月初5都已经过身啊，但是有一寡这个通报系统，所以未来咱咧看讲吼，这个死亡这个部分真正，佮有这个 delay 吼 response 这款的这部分吼，会延前来通报啦吼。啊，但是这嘛是这个通报系统一寡这个问题伫咧。但是即阵咱先来看讲吼，指挥中心甲咱讲即阵的疫情到底是安怎先做来看。
因为我们有总共275例哈，其中1例为境外移入，从印度哈，是有274例的本土案例哈。那新北市哈162例，台北市63例。那整体在疫情上的一个趋势哈，它还是有点在这里算是比较平稳的一个形态哈。那对接种的顺序有一些的调整，5、6类这是比较在这次在以往都比较少的比较没有提到的就对于一个就是机构社福照顾系统之人员及其受照顾者，还有洗肾的患者。那第6类的话就是75岁以上的长者比较重要是下礼拜，就现在在前一波我们开放的这41万剂的 AZ 的疫苗那大部分也都达到一定的比例，因为其他还有一些剩余的所以我们赶快把这些开到2、3类都可以来施打。目前这个统计的部分，5月11到6月7号，我们总共到昨天有公布296例的死亡个案当中有35位是属于这个叫到院前的死亡，那占这个296例里头的11.8%。专家们这边跟国外的一些研究，其实在探讨这件事情的时候，大概都显示还是以这个隐形缺氧是最有可能导致这个不管年轻或者是年长者在家中因为缺氧而死亡的关系。那在这段过渡期，我们上礼拜有讲过，就是说我们会配发这个血氧机。那今天我们会再配发15000台下去，主要是以双北这边为主那希望说卫生局能够提供这个快筛阳性的个案，在比如说筛检站或者在医院的急诊这边，如果验到有快筛阳性的时候，就可以拿1台血氧机回家如果说有低于95%就小于等于94%的话，那就应该要立刻跟我们比如说119或者是防疫的专线来联系，赶快来安排这个送医是啦，大家拢真关心这个当时当注着预防下咱看到讲疫苗这个部分有摆一寡顺时尚的这个一寡政策伫咧咱看到第2类新增加，咱头都有讲到警察这个部分我加入来。另外咱看到讲因为坐登记照护这个部分咱看到讲社会福利这个部分提升到这个第5类啦包含着这个大的这个登记照顾啦甲这个住民甲伊的这个照顾者，西药者也好居家式甲社区式的这个部分另外其他机构。这拢是共款。另外，咱看到讲真正75岁以上的这个老大人、四大人，治病了后较熬重症了后较熬死亡，所以这个部分因新增加到这个第6类啦所以安尼加起来，咱看第1类啦也是维持2龄这个部分。咱讲的即阵拢是这个 AZ 啦AZ 的部分 ，AZ 后礼拜真正开始做的这个部分，咱爱好好来去观察50.6万啦咱看到讲即阵第1类甲第3类，其实咱讲这个本地其他县市拢是第1类先做，即阵其他县市第2类、第3类拢会当开始做这嘛对其他的这个部分，咱好好来去关心的啦咱讲50.6万是第1类这个阶级的第2部分是64.万啦这个累积起来差不多安尼累积起来有353万档的这个部分，但是咱讲即阵疫苗要是欠的这个状况之下，安怎来去有效率的来去做一寡预防的这个注射嘛是真重要。咱先来讲到这个台北市的这个部分好啦注预防射大家拢真正抢啦但是即阵传出着真济台北市预防射互你做袂了的这个情形啦先来请教这个周理事长啦安怎来看讲台北市即阵量能真济。咱讲列伫名单嘛是真济，但是恁医师公会嘛有发表咧声明建议台北市政府会当安怎做，先甲咱解说一下。是多谢主持人咱知影讲即摆疫苗无够嘛疫苗是咱是政府买发来咱这个地方政府的时阵其实迄毋是地方政府的塞车钱，迄是咱国家的所以咱地方政府若要去注射预防射，伊就爱遵照咱指挥中心伊的顺序去做嘛是。咱发觉今仔咱讲第1类的自主的即摆要开放第2类、第3类其实台北市早就已经跳过第1类去做第2类、第3类啦这个阮今仔日台北市医师公会发一个这个声明伫遮这代志是安尼我会甲大家讲一下在5月底的时阵伊就讲咱遮诊所的医生可能较无去做着病院其实嘛还未做完嘛伊就叫阮讲你去调查看卖看你有偌济人阮来安排来做啦结果阮名单互伊了，迄个拜6礼拜就是2到30迄2天
结果阮无收到通知，但是收到通知的是警察、消防人员，也是伊市政府内底遐个员工，啊，佮有一寡里长。其实遮个人对防疫嘛是有贡献，这我是无啥物意见的但是伊跳过指挥中心，咱这指挥中心，互咱的物件，毋是你的塞起，你要分互向就分互向啊，有人讲你这里长是毋要迄个跳啊卡下，咱是毋敢安尼甲讲啦但是伊安尼明显真明显就是违反着这个顺序啊，阮医师公会都看到这个代志因为阮的会员嘛真惊呀。是。第一类的叫跳过，即摆住第二类、第三类，是不是尾也无，阮就住袂着啊。其实医护人员先住咱真明显的就是讲，咱就是要维护这个医疗的量能。是啊。比如讲咱这个医生若是护理人员，若是讲病院咱倒落了，你若患者来就无人照顾，这个重症的机会就较大。所以安尼这个规定是全世界拢是安尼啦。像讲头拄仔咱嘛有讲过，讲遐老大人即摆要甲提证，这我嘛无意见。因为遐老大人较高治病会变重症，伊会占迄个做加护病房。是。你若占加护病房占伤多的时阵迄个医疗量能嘛会无够。所以我嘛是真赞成，但是迄个咱的疫苗无够的时阵，咱一定要照指挥中心的顺序甲咱做。结果迄摆呢，阮就甲讲你安尼袂使阮遮拢还袂做，还有阮的工作人员你知影阮诊所内底阮除了医生啦、护士以外，还有一寡挂号啥，你无甲注意嘛会惊呢？因为迄患者拢会离来呢拢爱接触着。对，迄阵我嘛来讲无你无够无放假迄边先讲住的嘛，迄边遐危险，热区你先讲住，伊讲阮无，无你去住里长住遐迄个警察，安尼敢对我甲讲了，讲好啦，无恁个迄名单互阮啦，就叫阮去住安尼住到即马也袂住了啦，住到即阵也袂住了，袂住了啦，搁咧住啦，阮即马靠估计讲内底工作人员甲这第一迄个诊所内底，阮甲讲诊所的阮即马无讲病院的病院嘛是还佫有欠的即马差不多，阮差不多估计超过5000个人还袂住着，遮济啊？嘿，遐济无毋对，结果咧昨个啥物有一个诊所，佫摕千外重去住。你也知影讲咱即马台北市会使住疫苗无诊所是。你只要看台北市政府伊公布的名单内底拢是病院尔。伊讲因6月初2甲伊签约。我甲讲这拢讲白贼的啦。OK。阮所有的诊所像头拄小等的阮的医师来讲。阮已经大家拢甲伊讲阮若无人签约，啥物签约？你若讲好签约，若是安怎来甲分互因，别人拢无分着，这一定有问题嘛。医生这问题足大，因为暗去住遐的人，伊敢是第一类的。伊讲伊是志刚啊。志刚是第几类的 ？OK。问题就出伫遮。是问题就出伫遮。伊安尼即个违法市政府敢免负责？伊今仔讲要甲伊罚200万，讲一个股长要落台。这甲以前马英九时代迄个余文毋是共款，叫一个替死鬼。我就无相信即款重要的决策一个股长有法度通解决。所以阮今仔日发这个声明都强烈来要求伊后摆你绝对袂使搁这个代志。指挥中心已经爱去查这个代志，市政府内底你莫讲干那叫一个迄个股长下台就好啊。正经有做歹代志的咱袂使放伊煞，因为咱后摆搁要合作落去嘛。你若定定甲阮变东变西，阮这医护人员，阮要来支援，要来甲国家做工课。你无甲阮保护好势，搁用这个拗步数。无怪大家咧生气嘛。其实阮甲即个市政府即个卫生局，其实我长期甲伊合作过真侪代志，伊嘛有一寡代志要拜托阮去遐宣传啦阮就讲对国家做代志阮其实拢无爱讲拆破面但即摆实在是忍耐袂了。所以即张声明咱有写较清楚啦写完了其实3点伊嘛有开记者会啦，嘛有讲一寡代志，我感觉安尼佫无够。为什么无够咧？这个代志若讲这个该负责的人无负责的时阵这个代志后摆袂阁发生偌济。像讲即马咱的迄个各地这个特别开始要注意风险。一寡县市政府的卫生局甲当地医师公会，咱以前有讲过嘛，阮人传便好势，要互你用嘛。即马开始咱就开始讲你要做啥，阮台北市拢毋捌甲阮讲一句话啦。包括讲阮顶下甲讲你迄防疫旅馆加强版的防疫旅馆，是毋是医护人员伫内底，因无迄患者会变化。来，你若骹手无够。
恁都讲病院安尼无闲甲安尼啊，你讲你去注意风险，啊开手无，我来斗3工呢，结果吼，伊佫办一个说明会，要去招医生讲要来做这个代志，阮的骹手传好势，一点都无爱插我。我想吼，这安尼真切心啦。有影切心。哦，因为阮的迄个兄弟吼，伫个全国各地吼，咱的医师工会拢已经配合咧种好，啊，敢若台北市，我也毋知为虾米啦吼。啊，感觉阮有遐含慢呢啊。我感觉有比人较差哟。吼，这个代志吼，我感觉啦吼，咱花市长嘛是医生吼，我感觉吼，伊应该是。这个代志，伊应该是叫人去到甲暗扛起来啦。我想伊绝对袂做这个代志，但是该负责的人一定爱负责。是啦咱先看到讲这个好心肝这个部分这个诊所本地嘛做真侪这个健康检查啦但是其实啦这个到底有签也无签，头拄这个周医师嘛讲到可能所有这个诊所内底可能也有人这个讲白贼的这个部分但是即阵嘛开始要动发啦，叫一个股长出来去打赢，安尼敢有负责任啦先做来看。那这个好心肝，他当时打电话来说，他有大概101位的医师人员，所以第一天在6月7号配了15瓶，6月8号他又打电话来说，他还有更多的需求，所以希望能够分到100瓶。那我们卫生局的同仁他就依照他的需求，先拨给他100瓶，总共拨给他的115瓶。那今天早上去稽查的结果呢，他6月7号第一批的55瓶，他事先有造册，有77人施打。那大部分的造册人员已经在院外有施打过，所以他们把诊所领用的15瓶开放给基金会跟诊所的志工施打，共施打了172人。6月8号第二批的100瓶，他们有分给好心肝诊所50瓶跟好肝心诊所50瓶，全数施打在诊所的志工，还有肝病基金会相关诊所的志工，共施打了1113人。那今天早上稽查的结果，显然在我们要求他们依照第1类到第3类的医事人员，有一大部分是不符合相关规范的，所以依照《传染病防治法》第29条第1项，医疗机构应该配合中央主管机关订定的预防接种政策，违反的话要处30万到200万的罚锾，所以我们今天会处以最高罚锾200万元。那另外我们会取消相关的本来是希望他们能够做预约的合约诊所，这个资格我们也把它取消。虽然讲到即阵注意风险真正考虑到是公平性的这个问题，然后到底你有公平啊无，还是讲第1类甲第3类，湘北市本地就互你会当注册第1类甲第3类，但是咱这个志工朋友，伊到底是毋是有符合资格？头拄啊，这个黄珊珊副市长嘛讲是无符合即阵罚这个200万但是头拄啊，这个周理事长讲安尼无够，但是啦咱昨这个新闻一出来，有人咧又讲是毋是咧消费地，尤其迄当阵风声讲台北市一定也佫有足侪预防车压袂住，即阵来这个好心肝诊所是毋是独立？互这个好心肝。互伊一个人，互伊一个诊所好尔，继续咱个请副秘书长，你安怎看即件代志？是毋是罚了？这个虽然依照法令来去罚但是罚了无够，真正是毋是佫爱面顶佫有较大的这个人来负责的？好，拄则周医师讲到足清楚的即件代志一般来讲，应该毋是一个股长就会使决定的啦。指挥中心进前嘛有规定讲爱安怎做，爱安怎做。这第1类爱先做，第2类、第3类。照正常的情形来讲这应该爱遵守啦。无安尼会乱。因为即马疫情安尼拢伫滚价，大家当然会急。会急的时阵，大家就会想讲倒有疫苗，紧甲伊做，紧去做。若是你即马疫苗足侪。安尼大家拢做会着，安尼无要紧。但是即马就是现实，就是疫苗无济。但是有一寡人有较需要，亲像咱医护人员，就是爱先做嘛。无到时阵医护人员倒咧，你就无法度治疗病人。是。到时阵若是一寡年岁较大的、较会重症的。就是爱家己先做。你无照安尼来做，到时阵大家拢用抢的。你就无法度指挥大家，照安尼好好甲伊治疗，大家拢会平安。是。结果即马出来这诊所会使提前摕到遮济疫苗，大家当然会知影你这是毋是特权？你若是有特权，我若是较有影响力，我是毋是会使去影响
头顶的人，互伊生活煮，安尼就一定大家拢煮袂着。这毋是亲像今年1、2月以前，大家台湾即马拢无代志，所以你要煮，就会使来煮。所以即种代志袂使讲安尼一直发生啦。是啊，所以我感觉台北市应该好好检讨一下。OK。顶头应该是爱有人负责啦。是啦吼，讲到公平性这款问题啦吼，咱真正讲第1类甲第3类，头拄啊周医师也是讲，这个副秘书长拢讲着吼，也佫有真济医护人员拢还袂做的。遮的这个志工吼，因可能嘛是有这个风险，但是伊毋是这个第1类甲第3类的这个部分吼。其实咱看到讲台北市伊这个医师工会也好啦吼，其他的这个协会吼，这个基层这个医疗理事会吼，等等遮拢是注真济心，但是可能吼，这个台北市有当时会收到无甲恁回应，佫申请到这个周理事长是安尼是。对，这即摆是安尼啦吼，因为咱迄个进行疫情爆发的时阵吼，开始就是阮迄个阮是耳鼻喉科嘛吼，咱就开始讲阮要志愿来参加这个采检吼，但是尾吼，我感觉安尼无够，所以咱的医师工会专联会理事长邱台湾理事长是立法委员，伊就甲阮组织起来，讲好，咱这除了参加采检以外，吼，第2点就是讲，咱要安去安搭咱的患者，安搭咱的迄个医疗人员，安搭咱的迄个民众，互咱吼即个长期作战吼，则袂讲吼，迄个心情真歹，会出一些像讲吼，迄阵心情歹，就去拍医护人员，也是讲到尾无钱去抢劫，这其实吼，阮患者来拢是有甲安搭安尼啦吼。第3点吼，第3点就是讲，我头先讲的嘛，咱要防御旅馆吼，因为骹手无够顺，我就去斗3工。第4点就是讲，迄阵吼一定不爱互迄个诊所去注预防针，我嘛讲。阮吼已经做较久啊，古早咱伫迄个诊所做预防针，做迄个做流感预防针，8成伫迄诊所做的呢，阮也袂晓做吼，阮人传便互你，甲阮组织起来，阮就地方吼医师工会，甲遮名单吼拢统计了差不多。即马是全台湾吼，我看吼各县市吼，阮的兄弟吼，伫各县市吼，大家拢配合得袂歹哦吼。你像讲吼高雄市啊，人迄拢做了，是啊，拢无剩嘛吼，人迄市长嘛是医生啊吼，但是伊个医师工会迄个局长吼，因迄个卫生局长是阮同学，伊就甲迄医师工会真歹，所以咱的效率就足紧的。台北市足奇怪呢，伊拢讲一直要病医做，你毋是讲病医大家无应该要死，你搁要叫这人来做。咱搁讲一个啦吼，我顶届吼嘛是去做啦，因为我无做嘛袂使，因为伊讲吼，我要去做志愿的人吼，我的资料14天了，伊才要互我去参加采检遐啦，因为我若伊无甲我保护，我又无爱互我去，结果我去病院内底做，做完以后踮咧吼30分钟爱踮遐等。一间房间嘛是几百个伫遐，安尼敢有较毋是有说群聚哦，所以伊这吼有诶时阵吼，我是感觉吼台北市政府吼，即个卫生局吼，伊真可笑。是。咱别个吼县市的卫生局，甲迄个医师工会，马甲呢，咱传骹手互伊，要甲斗3工，结果吼伊无爱治，这嘛足奇怪。阮台北市的敢有较慢慢？我想应该是无啦。有影，咱来看到讲吼，这台北市吼，即阵咱看到讲，其他县市拢已经有成立吼大型咧注射这个吼中心啦吼，像讲体育场也好啦吼，等等的这个场所拢会当来去做啦吼。亲像吼，这一开始这是看到这个今仔上新的这个统计啦吼，台北市吼本地互伊这个14万外栋吼，今仔日甲改注互刷呢吼，其他咱看到讲有一寡这个县市真正学落啦吼。比如讲台中也好啦吼，新竹县吼，等下当请教这个美医师啦吼，看因这个动线吼，真正规划得袂歹啦吼，大型大规模要来做，尤其咱讲即阵一礼拜若是疫苗来，一礼拜要变100万栋，然后来看到新竹的这个吼一寡建议，互台北市啦吼，安怎来去规划吼体检这个部分吼，安怎？尤其咱看到一个新闻吼，介趣味，就是讲台北市因为这个客人真济吼，硬讲的这个精神吼，但是咱看到讲这个数字其实嘛是真趣味。其实啊，每一个县市吼，譬如讲，伊即阵配合你吼，14万吼1000栋吼，但是会当加注真侪人。这个新闻是咱先伫这个台北市开始看到的啦吼。真正伊这尖头，但是会当用较细吼，这个疫苗都袂浪费啦吼。两个赞助先请教美医师啦吼，就是讲安怎吼，甲新竹的这个经验互这中央。另外咱就来讲到吼，这个预防针每角，因为咱即阵欠疫苗，所以。一滴吼都袂当甲即个拍算去啦吼，先来请教美医师。我先讲即个台北吼，讲一礼拜吼就一罐内底本地是10支，但是阮的护士人员真斤斤计较，就是因咧讲用3cc 的空针吼，还是1cc 的空针去抽，倒一个抽较准。是。因试验了后发觉讲一罐吼，本来是10剂。
会使抽11剂至12剂。哦，嘿，啊那抽11剂至12剂，这就一个真大的美角，就是讲我本来造册是10个人要来做，但是加2个要安怎？UB 会紧起来。嘿，UB 的就是你是先卡吼，比如讲我甲主持人较捌字，我先卡电话互你来做，还是讲我有即个造册的候补名单，阮就是在阮一个造册的时，阮就有优先的名单，啊甲即个1类、2类、3类内底，这名单底有今仔一定做会到，啊，搁你候补的。OK。啊，你若是候补的，我就随时打电话互你，啊，你就进来做。OK。所以阮就会使甲，比如讲1000剂，做甲1000控，要甲100剂安尼吼，差不多做甲即个程度来。所以这就是我是真感觉讲，咱的医护人员拢真古锥嘛，真拼死吼，就是希望讲，甲这个资源用伫咧上有效率的所在。那么台北的这个新闻出来了后，阮其实嘛是感觉淡薄仔担心啦吼，因为伫阮新德县就那像前摆讲的，阮医术工会各地医术工会其实拢甲这个卫生局做真密切的合作吼。阮不止甲伊做册嘛，安排这个人员。我会记得顶礼拜一，阮伫咧防护内底去新德市看因的动线了后，回来马上画图，马上设计。Google 表单一打起来，一按尔，咱差不多80个医生响应讲，我要来参加这个疫苗注射。医生、护士、人力拢传好啊，啊，这个动线嘛画好啊，差不多2、3天，这个动线都拢已经打好啊，只是真可惜，即马无疫苗通。OK。但是这个预防下，除了讲大型的接种站那个设立了以外，咱政府嘛希望讲。一寡带较偏远的、无方便的，比如讲湖口、新丰、峨眉、五峰、尖石这较偏向的所在，禁售一定要加入。但是禁售要入来了后，咱一定是分阶段来开放。譬如讲，阮新德县在下礼拜开始，可能有8个诊所要来做示范诊所。OK， 这个所在咱都来讲，台北市这件事情对阮的冲击有偌大。因为咱要经8间出来，是安怎讲要经比如讲要经麦医师的诊所，无经到周医师的。其实，其实咱县政府讲，这8间是示范诊所，重点是讲我这个预防下互你做尔，重点是你要来示范讲你这个预防下按怎造册。按那预约，啊，你的流程，你的动线，好是安怎做？啊，动线出来了后，观察了30分钟，你是放伫什么所在？所以，阮这8间诊所所负担的责任是示范，互咱迄个医生的同伴看。OK， 就是讲你是安怎会使甲这个工课做好？那这8间做了以后，第2阶段就是要开放20间。好。那么你即摆若是讲有发现到发生了这种，就是讲我互你预防下，你先做新进的人吼，较捌字的人你先做，无照这1类、2类、3类、4类、5类来做，你这个公信力会全然无去。阮医术工会其实非常非常在意的是这个公信力，因为阮配合政府做代志，咱一定要公平、公正、公开。就那像讲，譬如新德县医术工会，那会遮尔拍拼，那就是因为咱是医术工会专联会，咱区理事长一声令下，阮是头几位全省所有的全国所有医术工会都就拍拼。所以阮是希望讲拼看会使伫新德县这个小小的县市内底吼，一天会使做1万剂。OK， 好，那是会使这个量来讲，阮其实新德县嘛50天才做得了，啊，咱若是会使到一天做3万剂，可能咱1个月就会使做了。这是牵涉到讲咱这个防疫的量能啦，吼，如何快速、有效率，啊，而且有公信力来替咱的民众，来替咱的人民服务，这些是阮所上重视的所在啦。有影吼，自这个新德的这个经验，其他县市拢是做啊真透漏，然后拢规划甲真好势啦吼。伫咧名单之上，咱讲第1类甲第3类即阵吼 ，AZ 方式伫咧6月吼开始吼，拢会当来去做好势啦吼。但是咱看台北市是安怎，这个首都遮吼，竟然有出现一寡这个大问题吼，人的问题嘛有，疫苗要来吼，中央拨互你啊，但是无好好去做，这嘛是另外一个问题啦吼。另外，咱要来看到讲吼，这个疫情的这个部分，咱当然将基本是要靠这个预防针吼，但是也无预防针真正吼真完备的这个状况之下，咱安怎来看疫情的？先做来看。第一批新冠莫德纳疫苗，礼拜3初9开始做，团促部分医护人员一旦莫德纳疫苗来才去做，真济经病院做 AZ 疫苗速度也变慢。
国内专家表示，国外研究数据显示，两种保护效果其实差不多多，建议专职病房医护人员赶紧做增加保护力。AZ 疫苗第一剂的那个发烧这些疼痛的反应比较强，那莫德纳疫苗是第二剂的反应会比较强，看起来它保护效果都是在80%-90%左右，就看不出明显的差别。另外，这2天本土病例数加死亡人数有下降，是不是代表疫情转好？专家警告，以流行病学来看，至少要搁观察1礼拜，民众千万唔当放轻松。现阶段只能讲是疫情有下降的现象。现在我们连续2天有下降，也还是要看久一点，就是差不多看的5天到7天这样的时间，它有下降趋势，就表示是下降。我们只能够说现在有下降的征兆出来。另外，网络流传注13剂肺炎链球菌疫苗应对抗新冠肺炎，李炳兴表示。流感甲10多年前的 SARS 确实有真悬的比例会合并肺炎链球菌，不过新冠肺炎是不是引起肺炎链球菌，要搁等科学证据，不过也无反对民众去做。记者综合报道。先来看到吼，咱讲这个疫情的这个部分啊，咱看到讲吼，这个数字也是讲吼，这个发病这个部分真正有看到落区的这个趋势啦吼。咱嘛看到讲，这个发病这个部分吼，是哪来吼，哪到咱这个接近的这6月初9是降低啦吼，所以这个波段是落去的吼。继续搁请教这个就医师啦吼。目前看起来，连续3天拢是这个300例以下，但是咱看这个波段，其实要1礼拜甚至2礼拜看较准吼。3天吼降到200例吼，这个差不多无到这个300例啦吼。这个部分有人讲袂当伤乐观吼，嘛无放松的这个本钱有影吼。但是咱即阵无疫苗这个状态，咱各会当做啥？是，这个吼，咱看到这个数字吼，是一方面来欢喜啦吼，一方面吼，咱看到咱的民众吼，有时嘛是个烦恼落去吼。咱有一个伫网家的职业的医生啦吼，伊嘛有迄个讲吼，疫情开始的时阵，网家是请较真少吼，因为吼，迄个外口吼拢都无啥车，无啥人咧行吼。但是最近吼已经开始有人出来啊。车流人群拢走出来。对，因为网家即马较无遐尼少啊嘛吼。啊，我顶摆嘛伫咧节目讲吼，无论这个数字是好有歹，咱做的代志拢还是共款的，袂使说讲因为咱吼这个数字变好，咱就会使吼讲较凊彩安尼吼，迄都是逐摆吼疫情出来，都是因为伤过凊彩。吼啊。当然吼，咱专家吼会去用迄个统计学的迄个吼去统计看觅讲伊会去预测无毋对啦吼。啊，咱听听就好。我的一贯作风就是讲吼，希望大家吼，不管这个有变好变歹，第一还未吼完全咱预防车做完进前吼，其实做完预防车咱嘛是爱注意啦，至于讲吼，迄阵吼会使小可放松，像讲以色列吼，人伊讲伊即马免大喙炎嘛，但咱即马无即个本钱啦吼，但是咱看到一寡数字出来，车流量也较侪，啊，佫有人讲去日月潭底下咧录影吼，讲迄个停车场拢专车吼，我想吼，即个咱全国的同胞拢爱真注意的。较莫安尼啦吼，尤其咱看到讲5日节又要搁要到啊，然后咱看到讲真正国际上咧大统计这个时阵，若是最后吼一波流行伊搁起来，尤其吼这个礼拜上关键啦吼，你搁踮伫厝吼上好啦吼。另外咱来看到讲，因为这个死亡通报的这个个案，拢会差不多延前4天至5天啦，甚至有会拖到真长的。所以咱即阵看到吼，这个数字吼，自这个吼，咱看到讲这个开始啦吼，37、36、26、22、25啦吼，这个部分可能是这个5天进前就过身的这个部分。咱即阵嘛看到讲，青公司的这个部分吼，突然之间就过往啊，也未吼伊确诊啊。啊，有的是这个死后才确诊的这个部分，其实有11.外趴啦吼，这嘛是代表讲可能是咱讲隐形吼欠散素，这是上大的这个关键。安怎来防？咱继续搁请教这个副秘书长。一般来讲，这种隐形欠散素的部分吼，是国外以前拄开始的时阵就发现啦，是，毋是即马台湾才有的。啊，这种新冠肺炎吼，就是互你的内底无感觉讲你会欠上素。一般来讲，咱身体欠上素的时阵，咱会开始有一个机转，会互你开始喘，你就会感觉无爽快。啊，这种无爽快就会互你开始休困，啊，你就会想要看医生。哦，但是这种新冠肺炎会影响到你的这个机制，互你的身体无感觉。啊，但是到你这血氧浓度已经加到差不多70、80%的时阵，你就会规个身体唔对。有人这呼吸道无影响，但是伊肺部已经浸润。对，啊，突然间你就倒咧。是。啊，亲像有一寡新闻就是讲，啊有人伫
出门口就突然倒咧，啊检查了哦，结果是新冠肺炎，就死亡啊。这种伫国外症状就足侪啊。OK。所以即马大部分哦，拄则阮看指挥中心罗医师嘛有讲，哦即马有购买这种血氧机，和这种检测阳性的人，吼，伫咧厝内底，啊你有这血氧机会使量，你若是这血氧加到差不多92%以下，你可能就要紧甲病医讲，讲你这血氧有问题啊，可能就要去病医检查，观察，安尼才会预防这种欠上所的情形出现啦。先避免这个青光死的这个部分哈，尤其咱看到讲吼，无论是真侪种案例啦吼，这个北投一口罩吼，3个人确诊，啊，这个3个人拢总过身的这个部分哈。啊，另外咱们看到讲吼，这个有这个电视台吼，嘛是有这个记者吼，共款嘛是安尼青光死来过身的吼。所以咱看真正爱特别来注意吼。另外，咱佫讲到吼，这个疫情的部分，咱爱等候其实有一寡这个关键的这个因素伫咧吼。继续佫请教这个麦医师啦吼，关键的是啥物？咱看到讲。这个前副总统啦吼，伊讲这个咱关键是讲1000万人吼，伫咧8月当注射完毕啦吼。另外，这个案例是爱降价吼，差不多2位数，才会当较放松。你安尼认同无？我是感觉讲新冠肺炎这个疫情吼。当然我是感觉讲，陈副总统是咧甲咱大家鼓励啦，但是我是感觉长期来看，咱是无放松的本钱。第一就是讲，咱的这个预防射是毋是有照这个时间来？因为即马全世界拢咧抢预防射。是啊。啊，咱国产的预防射，即马明仔载要解盲嘛，要解盲。啊，明仔载若是解盲了后是有效无效，明仔载咱才会知，是毋是真正咱会摕到遮尔侪预防射，咱也毋知。第三就是讲，咱进前有一个荷兰的研究，因发觉到讲，这个冠状病毒的抗体有一个特性，就是差不多半年一年会渐渐消失。也就是讲，半年一年后，你做的预防射，你这个抗体是毋是半年一年了也会较有效？咱即嘛唔知。因为莫德纳做落了后，开始较有大量的为主吼，嘛是今年差不多3、4月才开始。所以这个数字咱拢要唔知进前，大家要是先把喙暗挂好，勤洗手的动作做好，啊，佮唔好凊彩挖鼻孔，凊彩去勒目睭，这个动作咱拢先甲做好。那譬如讲，阮即摆是看到一寡较互感觉欣慰的现象，就是讲，进前我是小儿科的医师，进前囡仔拢唔肯挂，即摆因为咱大家拢挂喙暗了后，囡仔肯挂，啊若无挂讲我也要，吼，啊个顶管的计较讲顶管是哆啦 A 梦，还是顶管是有一个阿嬷就对啦吼，会开始经即个喙暗的设置，这是一个好代志，大家甲喙暗当作是一个时尚，当作是一个配件，咱像我的目镜共款，袂使摕落来。好，但是这个管是做了好，那我相信未来2年、3年了后，咱会使恢复正常的类似正常的生活，就是讲一般的生活，但是也是挂喙暗，也是勤洗手，也是当年去做预防射。所以我是感觉目前看起来，这个疫情无遮尔轻松的本钱，但是也是真感谢副总统给咱大家鼓励啦。是啦吼，咱讲即阵咱台湾有的这个预防射。AZ 吼 AstraZeneca， 另外就是咱讲的这个 Moderna 吼，这个部分吼，咱讲拢总即阵吼，伫台湾的包含后礼拜吼124万档的这个日本的这个部分，拢总211万档吼，其实拢是真欠的这个部分。但是咱头拄嘛有听到吼，这个卫生发挥到咱讲这个咱真侪医护人员的这个创意吼，去比较这个针头安怎做较有效，会当做搁较侪人。咱讲吼，一个管仔内底吼会当住10个人吼，本早差不多6亩安尼。本来是10个人，即马是会使住11个人，甚至12个人。是。好，所以即马阮所谓接种站的医师拢来拼讲，阮即个3个接种站吼，共款一档，我是会使住10个，还是11个，还是12个。哦，咧比赛。也就是讲，这是一个良性的竞争啦，吼，真好的竞争，大家拢真拍拼。有影，因为这个预防射来的时阵吼，其实伊这个量拢会加较济啦吼。有影，所以咱讲即阵会当发挥到真侪种
这个咱讲吼，这个护理人员斤斤计较嘛好吼，但是伊就是为咱吼会当服务到更较侪咱讲所有的这个群体的人吼。另外，咱都咧讲到吼，即阵这个国产疫苗，咱讲明仔可能就要解盲，有的人讲可能搁延前一段时间吼，但是无论如何吼，伊即阵的这个争议是啥，咱搁做一届来了解一遍吼。咱看到讲吼，这个吼中研院的这个院士吼，陈培德啦吼，伊即阵讲吼。本地啦吼，压力来自这个蔡总统，伊讲7月特别开始做这个国产的这个预防射，伊当然都要提出着，咱讲吼国产预防射这个审查委员吼，即阵伊有提出着2个方案啦吼。第一个方案是啥？继续来去做第3期的临床试验，做到其中分析的时阵，结果咧，若是伊有这个安全性、有效性，就会当互伊紧急授权，一定要做第3期的临床。咱先来问第一个问题就好了吼。继续来去做第3期的临床试验，有咱看到讲2间高端好、联雅好，因讲有一个要去这个印度，有一个要去荷兰来去做，讲要做到集中分析吼，因有答应要去做第3期，但是伊即阵要讲要做到集中分析，才要互你 EUA 啦吼，这有啥物款的这个当建议的无？尤其咱看到讲国际上有的是第2期了吼，嘛要做这个第3期，但是伊就先互伊这个紧急授权啊，先来请教这个周医师。其实哦，咱的迄个食品药物管理署吼，伊拢会去审查这个问题嘛吼。比如讲你解盲了吼，伊嘛是送去遐做审查啦吼。阮定定阮医师吼要用一寡药啊吼，伊嘛是审查了真认真地吼。一般吼，大家咧讲啦吼，拢咧讲咱的迄个咱国家内底即个食品药物管理署吼，遐人吼真规模。有较严的，无较松的啦吼。伊迄内底吼，都是一寡专家吼，是一个会议的，毋是讲你某一个人会使决定啦吼。为啥一寡药啊要安怎用吼，伊嘛叫医师公会去发表意见嘛吼。伊讲因都看内底我看吼，差不多1-20个吼，拢是专家啦吼。当然有无共款的声音，因讨论了，伊会问阮临床咧用的时阵，安尼会使无？吼，互因做一下参考。但是因若要决定的时阵吼，毋是讲一个人讲就会使。所以我感觉吼，咱即马吼咧药。吼，即摆我讲我等待了迄个时间咧，药当药使是咧药啥啦？即摆敢无代志通好做遐？后面为主啊，明仔载就解盲啊嘛，解盲了送去迄个食药署，伊会甲咱乱表，叫我吼以前吼对因的迄个感觉吼，我去参悟过吼，迄实在有够严格啦。吼，你要讲叫伊来放水啥吼，我想吼，大家吼。拢是专家，但迄个博士啊吼，伊吼陈医师吼，伊嘛是专家，别人嘛是专家，但是吼，这专家出来的时阵吼，伊会协调出一个共同的意见出来，吼，用这个委员会的名义去发布，讲阮这要通过也无通过，敢若咱大法官吼，要做一个议题，要做迄个吼，伊叫做改写宪法，伊嘛是有不同意的迄理由书伫内底，附互咱看卖啊吼，其实吼，咱大家他们咧摇来摇去吼，咱互伊做看卖啊，你摇明仔载对啊毋对啊，明仔载答案就出来啊，吼，我想吼。咱是住伫这岛内的吼，你想看卖吼，咱这个岛内的人吼，大家咱顶下讲的讲，政府有够人，迄个民间嘛是有够人伫吼。这个委员会吼，伊都是甲这个民间的这个学者专家吼，去甲结合起来。吼，但意思吼，伊当然嘛是其中一个，有不同的意见，这不要紧，咱有尊重。这若讲吼，大家伊讲袂使讲无爱听我的，我就退出。这敢若囡仔咧张的共款嘛吼，伊其实是伫内底吼，伊会使讲较侪。伊若道理讲有诶时阵，互别人感觉讲伊讲了对。讲吼，这个袂使。当然吼，伊都有伊的影响力，但是伊真可惜，伊要退出踮咧外口咧讲，毋是踮咧委员会内底讲。咱你踮咧委员会内底讲，迄才是有正式的决策伫的啦吼。我是感觉有少啊可惜啦，但是伊讲的吼，是毋是有道理吼？即有的人吼，伊有做一寡分析啦吼。咱莫讲伊的背景是安怎，咱袂使讲吼，伊背景以前是安怎，就讲即个人讲了对啊毋对吼。咱来看讲伊内底吼，伊这学术上吼是到底吼有迄个有正确无安尼吼。所以我感觉吼。伊安尼来讲吼，嘛是会使互咱一个参考，但是真可惜吼，我感觉讲吼，伊若是喺个点内底吼，莫退出的时阵吼，伊发挥的作用会较大，对国家的贡献会较大。是，
咱来看讲伊提出的这个第二个方案哈，讲厂商会当提出到美国 FDA 也好 WHO 的这个许可啦吼，扩大可行性的这个方案吼，这就是咱讲吼，针对这个临床吼试验中的这个药品也是疫苗，经过简单的这个申请吼，是药师会当来做审查通过，这是伊提出的这个方案1甲方案2啦吼。但是咱进前嘛有伫节目头顶讨论过吼，这个 immunobridging 吼，这个免疫吼交接的这个吼技术啦吼，也是看伊这个中和抗体到底。哦，这中和抗体内底，咱的这个 curve 伫倒位，伊若是到遮，差不多就会当互伊先来做一寡这个授权哈。过来请教这个副秘书长，安怎来去看吼这回这个争议咧？即摆看起来吼，就是亲像周医师讲的啦，就是爱看到时阵第2期出来结果啦。伊若是结果无好，当然就袂使啊。啊，第2期若是好，当然会使考虑做第3期啦。啊，你即摆结果拢无出来，大家伫咧遐摇来摇去吼，骂来骂去，嘛毋是办法啦。而且讲即摆要阁有足侪代志会使做诶。是啊。你防疫即摆阁有足侪疫苗会使做啊，拢无资料啊。所以大家免烦恼即个部分啦。但是即种中和抗体吼，到时阵验起来吼，嘛无一定注伫人的身体吼，一定对这病毒有效。OK。以前就足侪案例啦。是。所以这个中和抗体吼，咱即阵过来看这张啦吼，咱看到中和抗体，咱进前有咧讲吼，这个部分就是一张吼，这个表内底吼，看伊这个 curve 内底可能徛伫遮吼，伊就有这个吼中和抗体当产生，但是头拄啊副秘书长的意思讲无一定有效吼，但是咱来看到讲吼，这个 Novavax 的这个经验也好吼，伊甲咱讲这个对抗这个英国原始株吼，96.4%，英国变异株啦，这是昨这个何必香告诉荷兰的这个资料吼，86.3%，整体影响力也有89.7%啦吼，所以嘛是有可能无效的。对，即马讲起来，咱国产的这疫苗吼，就是用次蛋白单位做的啦。是。这种技术足侪疫苗就有用过啊，看起来是足安全的啦。是。副作用无侪，但是这种疫苗做起来较无法度遐紧。亲像 mRNA 疫苗吼，伊改可能对这变种的病毒就会较有效。OK。即马外国亲像辉瑞还是莫德纳，就是有伫咧做这种研究啦。是。因为最近印度变异株，嘛是伫咧国外就猖狂的啦。是。所以因可能就会想讲到时阵。加强的部分可能该改解。OK。因这种技术会较紧，但是咱这种次蛋白疫苗，伊做的时阵就是爱做一个立体的蛋白质结构。这种技术爱做出来，爱做爱做精确。可能爱较久的时间。是。修改嘛无遐简单啦。所以意思比较起来吼，这个安全是讲无副作用这个部分，次单位两倍一只是较 OK， 但是伊到底有效无效，其实大家这个疑问也是较侪，是安尼意思。对，而且讲爱看对倒一种较有效，倒一只较有效啦，有的对这个英国，有的对这个印度的咧变来变去，到底这个预防下有效无效，这是这个副秘书长的这个疑虑伫咧啦吼。继续请教这个魏医师吼，其实你嘛有建议就讲，即阵吼真正这个国产的吼。等待一个，慢慢先遐尔啊紧做啦吼。你的这个烦恼是倒位？其实是安尼。以前阮伫医学系时吼，我是感觉讲，大家是毋是对这个预防下拢有真侪学问？其实大家拢真爱看病啦。咱就来讲，咱做安怎做一个医生？我先做一个高中、大中一定的学生，成绩袂歹，模拟考拢满分，老师就感觉讲你有可能会做医生，叫你去考医学系。即马就是咱这个高端疫苗，就哪像讲，我的模拟考拢是分数足悬的。分数足悬呢，即马我要去考试的时，就即个变成讲总统讲，即个袂医师，即个小麦吼，一定会使做考到医学院。OK。我还未考试，医生安尼甲大家鼓励，本来是校长是一个好意，但是变成讲大家误会了。以为说即个总统是要叫你校长，就是讲我都一定要去读医学系，其实这是无一定的。而且，阮考到医学系了后，吼。即马我去做医生咧受训练的时，住院医师咧受训练的时，我毋是摕到医生的证书的时，即当阵就是哪像啥，哪像莫德纳共款，伊第3期做到一半就开始咧用啊，就哪像我即马一边咧
训练，一边咧训练，一边就开始咧治疗患者。好，只是讲即马讲，这个小麦医师做这个住院医师、实习医师的时，都表现实在足好的。好，那这个时阵就难怪咱的民众会感觉讲，是安那无进口外国的疫苗，是安那就一定要咱国内。这就那像。咱会使咧体谅这种心情，咱像譬如讲，我搁较优秀，我即个诊所若徛落，徛伫咧祖先拜的边啊，祖先拜比我早10年，伊的治疗效果搁袂歹。即摆你若破病感冒，你要先看啥？听讲即个小麦医师袂歹，但是迄个祖先拜动才10年啊，口碑足好的，真侪人可能会先选即个已经看过10年的医生。是，好，所以。这个莫德纳的疫苗也是辉瑞的疫苗，即马看起来是有效、安全，所以真侪民众想要做，真侪代表嘛，真侪民意代表嘛，希望政府咧买这个，但是咱唔通袂记哩。在去年的11月，即去年的11月了，迄当初时11月进前，咱是感觉 AZ 比莫德纳较好。啊，但是美国是当时落这个。差不多128亿的美金的预算去甲定这个莫德纳甲辉瑞疫苗，是，人伫3、4月就决定啊，去年的3、4月，所以咱就是讲伊，但是迄当阵拢还未授权，还未有做什么代志。咱咧讨论这件事情的时，咱都要来想讲迄当阵的时间点。是，所以譬如讲，我即马是一个高中学生，我的成绩袂歹，我要申请这个医学系时，有过无过？这都要看这个联考吼，大学联考的成绩才知。是，好啊，即马你譬如讲周贤拜嘛是这个老师，啊，结果主持人你退出，吼，你讲我把新扎小麦会使做医生无？我退出，啊，即马周贤拜若互我入去，变成是走狗。哦，啊，伊若无爱互我入去，变成是汉奸，啊，这社会都无没有和谐了，就撕裂了嘛。所以是感觉讲，咱应该。放下这成见吼，好好来想讲，这个时间是安怎行。OK。甲去年的11月进前，AZ 大家拢认为比莫德纳较有机会，结果莫德纳成功啊。莫德纳成功了，即马大家拢想要莫德纳是，你哪知讲咱的高端未成功 ？OK。其实高端的这个技术，咱伫即马的B型肝炎疫苗，还是讲咱即马的子宫颈疫苗，拢是用这个技术。这个技术非常的成熟。但是咱产生这个抗体的关键，是不是会使你综合病毒？这是两件事情。会使你综合这个病毒，甲实际上你真正来到这个使用了后，会使预防这个疫情。这是第三件事情。同咱像讲，我成绩真好，我是毋使入去医学系，再经过联考。我做医生了后，我是毋是会使紧急授权，互你先做一个暂代的主治医师？这嘛需要授权。是。啊，当我做主治医师了后，我摕到医生执照，我真正开一个诊所伫咧做先摆的囝的时，我的疗效。我即马干那看1万的病人，伊看10万的病人，伊证实讲伊10万的病人有偌济疗效，有偌济安全性。我这边干那1万的病人的时，我要安怎证明讲我的疗效跟安全性甲一模一样？好，譬如讲阮两个共款开药啊，共款的病症开药啊，伊的药可能比我较有效，可能副作用比我较少。这是拢爱经过10万人、20万人、30万人才有可能。但譬如来讲吼。AZ 这个血栓发生的几率是10万分之1。啊，但是你第3期莫德纳已经做偌济人，一般来讲拢是3万人以上，3万人，但是你10万人才出一个，你3万的敢有够？不一定有够。OK。但是咱慢慢讲安尼，就是灭自己威风，还是讲来替。灰心丧志，因为咱要知影讲，这个次蛋白疫苗的技术，伫其他真侪的病毒顶管拢成功过。是，只要咱会使合成得出来，伊行这条路是较稳大的一条路，那安全性嘛是较稳大的一个安全性。未来真侪代志，咱拢唔知未来安怎做。比如讲，咱即马B型肝炎疫苗。咱若治过 B型肝炎的前辈拢知 ，B型肝炎的抗体有 S 抗体，有 E 抗体 ，S 抗体有效 ，E 抗体都无效，你都要 S 抗体。啊 ，S 抗体爱偌悬才有效，爱10个 micro international unit， 一 cc 才悬才有效。你若是加比这加都无效。以前嘛唔知影讲 B型肝炎治疗了10年过20年，抗体有的人会消失，这拢唔知，拢是10年20年等时间再来观察才有啦。但需要时间，所以单因素伊讲的其实无错，只是讲我是感觉伊用一个较激烈的方式，
我是感觉会造成咱国内真侪民众甲媒体的误解。其实若是就咱像先摆讲，因若是会使劳动委员会内底贡献伊的学习，我是感觉这是更较好的。我是个人是非常诶希望讲咱的高端疫苗会使咧成功，而且。但意思讲一件事情，我必须要讲，伊讲美国 Novavax 做袂出来，咱台湾哪有可能做会出来？这我讲简单就好。Intel 10奈米要踮遐咧起下窜，咱的台积电已经做3奈米，要做5奈米啊。是安怎讲？美国做袂出来，咱台湾做袂出来，咱爱有信心。对自己的生技医疗产业，咱爱有信心。尤其咱看到讲这 Novavax 吼，这已经嘛通过着吼真侪种这个测验吼，咱头段嘛看到这张图啦吼，咱看到讲吼90几%吼对抗这个英国完整的这个部分，另外对抗的这病毒嘛8成6吼，整体加起来吼嘛差不多8成左右这个部分吼。绝对吼，唔是讲哇，这个国外这个部分是安怎，咱都没有法度安尼去做啦吼。昨这个何必香教授嘛有讲到吼，因的这个做法是讲哦，美国这阵可能预防线嘛无咧欠嘛吼，所以伊无法这个紧急无遐尔赶紧，搁要去甲因拼啦吼。啊，伊嘛是一个小公司，但是咱讲其实咱的这个做法吼，咱讲扩大第2期也好，这个扩大第2期、第3期，咱拢咧做啦吼。其实慢慢家己吼，设家己这个吼志气啦吼，真正有影。这人也咧拍拼这个部分，咱就等待讲真正解放迄一日。咱讲若是真正无过，咱的这个签约吼，甲这个指挥中心的这个签约嘛无互伊过啦，继续定来做，只是这个时间上搁要拖较长的，因为他都咱讲的，这个处单位吼，这个2倍一个这个款这个做法，伊要建立一个模型吼，是较久长的这个时间吼。但是咱讲真正的结果若出来，伊若是有通过，咱嘛真正吼欢喜啦吼。昨晚看到一个媒体这个报道啦吼，讲真正有要愿意做这个预防针，国产的这部分嘛甲6成啦吼，所以咱讲过去有一段时间吼，咱对这个国产疫苗可能无信心，但是即阵看到讲民众的信心可能恢复，咱就好好看伊这个上尾的结果啦吼。今日感谢3位来宾，嘛感谢乡亲好评说话，咱再会，感谢，多谢。